日本歌后宇多田光经典名曲 First Love 因为这出戏再度翻红。 Netflix 投资出品的日剧 First Love 初恋在亚洲掀起睽违已久的日剧纯爱风。俺野口が好き、初めて会った時からずっと。筹备历时五年，拍摄期长达一年的初恋乔斯不止如此。女主角野樱的生日、高中时期双方在雪中告白的日子、野樱护照的有效日期，和男主角并目手机的密码、国中模拟考试的车票日子，全部都是12月9号。而这一天正好是宇多田光推出单曲《Automatic》的日子。誰かをすごく好きになって、生きててよかったって思える。それはだいぶすごいことな気がするんです。另外在衣服颜色上也根据女主角野樱内敛知性，而男主角并目情到活泼奔放热烈如火的个性，让两者的服装上各自使用了蓝色红色为主色调，呈现出来却不单调，反而别有韵味。すごい綺麗だし、改めて感じた。だからそこに話とか何もなかったとしても、やっぱ美しい映像を見てるだけで人の心は動くんだなとか。而当两个人都各自进入另一段情感时，服装也都转变成白色，像是跟青春期告别，也像是失去那片最重要的拼图，从此归零。最终，两个人定情花的紫丁香所代表的紫色是由蓝和红混合而成，象征野樱和情道的爱恋。11の国地域で今日のシリーズトップ10入りし、台湾では7日間1連続。おお、すごいですね。至于在企划阶段表示自己没什么恋爱剧经验的女主角饰演者满岛光，当初希望能和自己没共事过却很心动的对象合作，制作人也很巧的推荐了佐藤健，才促成这对让人意想不到充满化学效应的组合，持续推动这波日剧怀旧氛围渲染全世界。三新闻姚怀真报道。